首先非常感谢组委会能够给我的这么一个机会跟大家这个做一个沟通，因为这个时候是这个时段是大家打瞌睡的时段，所以说我想换一种方式，以不同的方式来介绍我们张芝，那么希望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丝丝的兴奋点。牛丹芝就是我们台湾这个特有的一个物种。那么今天上午的时候，好几位专家都做了这个关于牛丹芝各个方面的一个演讲。那么他们，我个人认为是作为他们来说，他们所做的这些工作，主要是为了阐述：一个是安全，第二个是有效。因为牛丹芝最后还是要用到人的身上。所以说安全是第一位的，那么有效的是必须的。所以呢，就是说我们这个大陆这边做牛丹芝也是近几年的事情，那么我是从1909年的时候开始这个接触牛丹芝。那么今天呢，我想通过我的演讲，把这个牛丹芝在大陆的一些情况跟大家做一个简要的汇报。那么首先我是来自福州，那么是单位是福建省中医药研究院，那么我们这个单位是福建中医药大学下属的一个专业的一个科研机构啊，科研机构是专门从事这个医药中医药的这个基础临床还有一些这个研发方面的，是承担国家的这个中药药临床研究机构，以及是这个我们福建中医药大学的一个保健食品研发这个功能。那么2009年的时候，我们才正式的这个接触到牛丹芝，在618平台上面，我们跟台湾养心公司这个牵手开始了这个牛丹芝的这个研发。到2012年，就是跟台湾康利公司才开始真正进入对牛丹芝的这个深层次的开发，主要是对牛丹芝的一个安全性。以及功效成分还有一个功能方面的一些研究，就做了不少的工作。那么今年2月份，那我们单位牵头发起成立了，就是第一家大陆第一家官方批准的这个牛丹芝的专业的一个协会，叫福建省牛丹芝协会，福建省牛丹芝协会。那么我下面想从这个以下三个方面对这个牛丹芝作为食品在大陆方面的应用做一个简单的一个阐述。那么现在牛丹芝在大陆这边这个非常多，那分成两块，一块是来自台湾这边的企业和个人，一个呢就是有一部分是大陆这边投资在台湾这边投资在大陆办公司。那么第二个渠道就是产品直接进入大陆，在这个台湾那个大陆这边办这个直营店也好，或者是这个个人代理也好，就产品直接进入。第三个就通过一些这个会展会或者是交流会啊，或者是这个博览会啊，然后把这个产品进入到大陆市场，然后寻找一些代理商。另外一块就是我们大陆的一些企业，首先一个就是引进这个台湾这里的一些技术，在这个大陆这边研发。就像看今天上午这个林教授讲的，这个就是华神，他就是把咱们台湾的技术引进去。第二个呢，就是自主研发。现在大陆这边做牛丹芝研发的也挺多，非常多。那么也有各种的培育方法。今天刚刚林教授讲的这个华神丹芝公司，就用沙漠作为载体来培育丹芝。那它也叫牛丹芝，但是我个人觉得说这个名字不确切，应该就叫张芝，它不用牛樟木，而是用沙漠作为载体的。那么第三块就是这个经销我们台湾的这些牛樟产品。那么根据我现在掌握的情况呢，就是在大陆这边，福建这边做牛樟做的非常多，因为我们福建是直接面对台湾的这个窗口。那么台湾这边的企业家也好，或者个人也好，在福建也非常多。那官方这个以牛丹芝这三个字命名的公司，注册的公司在大陆注册公司就有十几家，比如说某某牛丹芝公司、某某牛丹芝公司已经有十几家，那店面是非常多了。
那光光在福州跟厦门两个地方就有20多家的商店，那么他们就是在销售牛樟芝的产品，各种各样的产品都有，啊，各种各样的产品都有。那牛樟芝现在作为这个功能食品，在台湾是家喻户晓，哎，因为它的这种的功效，在台湾可以作为普通食品在市面上流通，但是在大陆不行。为什么？两点。第一点，大陆这边的这个市场准入资质跟这边跟咱们台湾不一样，哎，第二个就是大陆的这个认识，这个牛樟芝在大陆认知度还不够，很多人都不知道牛樟芝。那么我在推广牛樟芝的时候，就是消费者就问牛樟芝到底什么东西，那么我们可能会跟他一个比较通俗的说法，就是说它跟灵芝是相类似的，灵芝相类似，那么也是属于跟灵芝是同属的，这么个说法比较通俗，能够让他知道。但是他就问，那为什么灵芝那么便宜，牛樟芝那么贵？那我们会告诉他说，牛樟芝的成分含量比较高，它的效果非常好。那他们接下来就说一句话，那能不能让我先试吃一下？那一般我们就下面就没话再说了。所以说呢，就是认知度不够，所以牛樟芝现在的大陆还是处于引导消费的这个阶段，引导消费的阶段。那么目前我们牛樟芝这个在大陆的流通的有三种可能，第一种可能就是保健食品，第二呢就是新资源食品原料，第三种就是普通食品。那么我们大陆这边就是现在有三这个对于吃的这块有三块，一个是药品，一个是保健食品，另外一个呢就是普通食品。那药品作为牛樟芝来讲，作为批准药品，这个道路是非常漫长的，而且要投入大量资金，这个我在这里就暂时就不说了。那么保健食品在大陆是可以宣传功能，但是不能宣传疗效，那它的批准也要3年的时间，就周期也要3年，最起码要花大概几十万，大几十万，5、6十万、7、8十万。那新资源食品这块就会比保健食品会严要求会低一点，啊，但是我们现在作为新资源食品和保健食品，牛樟芝目前来讲应该可能性是不是很大，因为国家现在这个门还没开。我们台湾的这个一些企业在大陆也在批，但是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实质性的进入审批阶段，只是在做一些试验而已。那我们现在就作为普通食品的流通，基本上只限在福建地区。那么福建省我们现在就是作为食品允许销售。那为什么说允许销售呢？因为我们这个前面三点就是普通食品它有一个营业执照，作为生产企业，普通食品的生产企业它有营业执照，有产品的执行标准，第三个就是企业进行 QS 的认证，这三个条件具备，它可以作为食品来销售。那么咱们牛樟芝现在在大陆福建省已经可以作为食品的执行标准在申报，已经批出来的这个牛樟芝相关产品的执行标准将近40多张，40多在福建。当然大家可能会问，就在福建批是不是只在福建销售？不是，在全国是可以流通的。但我们福建省是作为一个先试先行，就是比较特殊的一个政策，所以批了40多家，现在到目前为止有40多张的这种牛樟芝相关产品的这个执行标准批件，那么基本上集中在三个公司，这三个公司的总数加起来将近一半，达到一半。那么剂型基本上涵盖所有的这个牛樟芝的一些剂型，这个就是其中一个企业批的这个牛樟芝的这个执行标准的批件。你看有牛樟芝片、浓缩液、胶囊、固体饮料、牛樟芝茶、饮品等等，基本上都比较齐全啊，比较齐全。那么有了这个批件，再加上这个 QS 的认证，还有一个营业执照，那对这个企业来说，它所出产的这个牛樟芝产品就是三证齐全，是在我们大陆算是合法的一个食品在流通，食品在流通。
所以说呢，就是因为现在大陆市场，大陆市场开放了，咱们台湾的很多的这个企业也好，个人也好，就是牛樟芝产品大量进入大陆市场。那么随着这个市场的流通，随着这个消费者逐步逐步对牛樟芝认识，那么存在了一些这个市场流通上面存在很多的问题。首先一个就是它这个牛樟芝，咱们知道现在牛樟芝有四种的培育方法，那么随着培育方法的不同，它的价位也不一样，它的功效也不一样，对吧？因为最贵的一公斤，大家可能知道十几万嘛，但最便宜的一公斤才一千多。那么市场混乱的，就是没有什么监控的指标，方法不同，但是监控指标没有，消费者不知道，他都是打着牛樟芝。我所接触的所有的牛樟芝企业，当然我这里说的话可能是只是我个人意见，就是我所接触的台湾，咱们台湾过去的牛樟芝企业跟我介绍牛樟芝都是这么说的，我是台湾最大，做的最好，产量最高，产品最好，这个牛樟芝。那作为消费者来讲，他更不懂，他只是牛樟芝，都是牛樟芝，那么他们都是按照这个牛樟芝的子实体的价格在销售，所以这个市场是非常乱，非常乱。那消费者不明白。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价格非常贵，那么市场没有定价的依据，他怎么说怎么卖。那同样是这个椴木的这个牛樟芝产品，价格也参差不齐。我在市面上面看到的就是60粒胶囊，每粒是50毫克，500毫克，0.5克，它的零售价只有800元人民币。800元人民币，它这里就总共是一粒，如果是0.5克，60粒，30克，对吧？30克，800块人民币。那么如果是真正它是100%子实体的话，这个价格是太低了。所以呢，它这个就是给人家产生一种，你这个里面到底是不是真正的牛樟芝的这种？所以说呢，它价格有的时候有的很贵，有的很便宜，就价格很乱。第三个呢，就是缺乏技术的这个数据支撑，宣传很不规范。因为我们大陆对食品的这个宣传要求，它是很严格的，不能宣传任何的功能和疗效，只能宣传营养价值。那么牛樟芝有很多的药用和保健价值。那么咱们现在过去的或者是在大陆生产牛樟芝，它主要它都是宣传一些，比如说保肝啊、提高免疫啊等等等等很多的功效。那包括我们这边企业过去展销的，或者在展览馆上布置等等方面，都是非常多的这种的功效，甚至治病的这种的效果。那我们作为食品来讲，它是不允许的，所以说宣传很不规范。第四个就是大部分产品市场流通资质不齐全，也就是说我刚才讲的就是三者不齐全，不齐全，那在市场流通的时候就说明它这个产品是算是伪劣产品，假冒伪劣产品。那如果是有人举报或者是相关部门监管，那就可能就是不合法。所以说这一块就是这个产品的流通，很多的企业在流通，但是真正有这个资质的不多。第五个就是假货非常多，现在咱们牛樟芝的产品都说牛樟芝产品，真正这些牛樟芝的产品里面到底多少牛樟芝的成分我们都不知道，可能就是说有的加了三黄，有的加了灵芝精粉，有的等等等等，反正加了好多东西。因为我们现在大陆这边的作为食品的这种的界定，它的要求功效成分很简单，不像咱们这边的科研人员做的很仔细，比如说他把胆体什么都分出来。那作为食品我们没这么高的要求，它只是一个是总三铁，第二个是粗多糖、总多糖，它只这么要求。那么含三铁的东西很多，含多糖的东西很多，那它就加了别的三铁或者别的多糖，你根本就没办法监控，没办法监控。所以说呢，这么多的问题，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随着这个市场的混乱不规范，到一定的时候，政府一定会出台政策，加大监管力度，提高门槛。那这样子呢，对我们整个牛樟芝的企业的发展和流通是非常有利的。所以说，一定要规范。那么今年初的时候，我们就牵头成立了一个这个叫牛樟芝协会，这个算是行业协会吧，应该。是官方批的这样的行业协会，那么希望通过这个协会努力，能够把这个目前市面上流通的
这个牛樟芝的产品能够进行相应的规范。首先一个呢，就是我们要坚持一个就是安全有效的原则，这个就是食品的四个字原则。首先安全，第二有效。那么建立牛樟芝产品的监控体系，一个是引导牛樟芝生产销售企业规范经营。那么就是我们会协会搞一些活动，就是想通过跟着咱们台湾这边的一些机构啊、学校啊、企业合作，能够把这个生产销售的行为给它规范一下。第二个就是食品它最基本的最原则的就是安全性，它的安全性。那么通过这个一些安全性实验，刚刚上午这个专家也说了，就是做这个安全性评估，90天喂养，30天喂养。那么我们大的按照保健食品的技术规范，它只要求做30天喂养。那么做这些实验就是机械毒性 MS， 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微核自欺，还有就是30天喂养的实验，这个完完全全是按照这个中国大陆这边保健食品的技术规范来做。能够达到这个标准，按照一定量一定的剂量范围内，肯定是安全的。所以说我们现在就要求牛樟芝的生产企业，它的产品要求它去做这些安全性的实验。那么第三个呢，可能我们正在拟定和制定一些这个规范的一些检测方法，对它们的功效成分进行规范。首先一个是含量规范，那刚才讲的很多的这些产品，它的一些这个总产品也好，这个粗多糖也好，他们可能会添加别的东西。那么我们接下来有第二个手段，就是高效液相图谱的比对，跟咱们的这个标准的图谱或者是牛樟芝的这种的这个图谱来进行比对。你如果加了别的商品或者是加了别的多糖，可能在这图